龙山国中师生自编程式语言，训练程式辨别玩家手势，开发人机互动的猜拳游戏。东源国小则是和华硕电脑合作，带领学生认识程式逻辑与图像辨识技术。台北市政府推动 AI 人工智慧教育，成果相当丰硕。其实我们现在不是双语教育，我们是三语教育。第一个他会讲中文，第二个他会讲英文，第二个是程式语言。而且那三语教育从幼稚园就开始教他讲写程式，简单的程式。所以我们要专门给小朋友幼稚园做的 coding 的教育，这个都有写成课纲的，开始在推广。强调中文、英文与程式语言等三语教育的重要性。教育局更宣布与鸿海教育基金会合作，共同推广 AI 与量子电脑教育，透过漫画让孩子在趣味阅读中学习 AI 新知。我们很快的预定在二月的时候，马上就要再开办第二期的量子师资培训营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就是希望能够借由更多的先驱种子教师以及教材的完备，让我们台北市的高中职生可以早一些接触到量子科技，提早与未来世界接轨。随着 AI 与量子电脑等新科技问世，科技为人类社会产业发展带来的影响日益深刻。北市府将持续邀请各界伙伴投入软硬体资源，促进智慧教育发展，培养学子走向世界的软实力。记者尤湘婷台北采访报道。